在今天的猫画里面呢，我会去画阿比西尼亚猫。快来，看娜娜画我！快来订阅录我呀！开始。阿比小先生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频道阿比小先生七里，我是 UP 主 Lina 娜娜。今天呢，我要带你一起去画一下阿比小先生，就是阿比西尼亚这个猫种。阿比西尼亚猫呢，是一种非常具有古代埃及贵族气质的猫。这种猫呢，有圆圆的杏眼，有高高的耳朵。当它看着你的时候，你一定会被它大大的眼睛给吸引的。这也是我非常喜欢阿比西尼亚猫的原因之一。如果说你今天有空陪我一起画猫的话，那么就跟我一起来吧，我们一起去画阿比小先生。阿比小先生猫画，阿比西尼亚猫。
果你喜欢我们的栏目，请一定记住要点赞、分享，并且订阅哦。